好朋友们呢都来参与，我们也要为各位介绍一下今天与会的贵宾。首先再一次介绍，就是我们高雄市政府副市长林清荣副市长，以及我们高雄市政府捷运工程局局长吴益龙局长。我们议会当中呢，我们副议长陆淑美副议长的秘书今天也来关心了，谢谢谢谢。另外跟各位介绍一工营造股份有限公司林蔚琪董事长，荣大营建事业股份有限公司陈佑琪副董事长，友友建设股份有限公司张俊佑董事长特助，以及雄钢建设郭子豪董事长特助，居德银建事业股份有限公司潘仁德执行长，还有秀泰远程陈祥凯协理，嘉福股份有限公司蒋世新开发部经理，欢迎欢迎，成宇生活吴晓红经理，汉盛名店百货股份有限公司林雅蕊副理，以及新发发事业股份有限公司叶雪芬香理，欢迎叶香理。另外还包括我们在子建设张荣俊科员，欢迎，以及德发建筑开发股份有限公司刘佑嘉专员。我们达利建设事业股份有限公司梁景清执行副总经理也到会场了，欢迎欢迎，谢谢谢谢，非常感谢各位。那当然还有我们现场有很多位的好朋友们以及媒体朋友们，我们是不是一定用掌声来欢迎大家好吗？谢谢各位，非常感谢。那我们开始，我们首先邀请了副市长上台为我们致辞，掌声欢迎副市长。谢谢哈，其实各位啊，知道我们上个礼拜五刚完成的一个 OS 的签约哈，那这个案子其实也是十年磨一剑，因为它曾经流过三次标准地上权哈，都在我们艺龙重新在整合的时候，我还是勉励我的同事们哈，我们对于台北已经有将近，或者是双北已经有将近90的联合开发哈，那么我们算是第一个才完成，但是那个案子呢就可以足以让我们可以收回28亿的投资了。那你看看对我们整个后捷运的时代啊，现在捷运建设要跟各位告诉一个很重要的事情，四线启发，我们有四条线要走，所以事故呢我也同时奉命担任这个所谓的未来这个捷运建设所需要的这个财务的调度的一个小组。那四条线呢，各位要知道非常重要的是，今天是捷运的绿线成环，那么预计呢我们把它完成，这个就是第一条线。第二条线是什么？我们的红线往北，就是今天的 RK 线嘛。RK 1、2、3、4、5、6都已经行政院核定了，所以这是第二线。那第三线是哪里呢？黄线。黄线我要特别对吴益龙特别的这个称赞，因为黄线他带领的团队速度非常的快，横跨六个行政区，总共的这个服务人口高达到将近有40多万的人口，那么这条线大家都看定了，而且整个环评大概都过了，那这个呢跟各位说明了第三条线的黄线跟六个行政区呢，更何况呢也要提醒我们今天来的这一条线其实是对我们整个捷运城网非常重要。那第四条线是什么？就是我们的红线往南走，一直到屏东，跨过高屏溪，那条就是所谓的小港平原线，也是要采地下化，所以总共呢，我们需要有2200多亿，这大概中央补助了一半以上的经费，其余的话，当然我们就要透过我们的自筹款等等。那从这个条件来讲，我们该怎么做呢？我们就是应该要开始进行我们的土地开发，沿线的一些捷运。那么因此高雄实在是在十年磨一个剑，那么今天要宣布的 RK1 哈，待会儿给大家详细听，我也会坐下来听这一个案子非常合适，所以我也很希望我们在地的投资商能够优先来选项它。好，
当然，如果你是来自台北的，或者是来自其他地方，会都表示欢迎啊。尤其是陆淑美这个啊，这个在地的这个副议长，还有其他的啊，都也很照顾时代力量的这个啊，副执行长都很照顾这个。冈山是非常重要的 RKE 的起点，因为它透过整个的 S 廊带，各位都知道，在今年的四月，我们行政院正式宣布嘛，国家有这个半导体高科技先进的这种廊带，它是从南科一直串过来到我们的陆竹，经过我们的这个冈山，然后在桥头，那么一直到我们的南市。那当然往下南伸就到仁武，那么接到我们这个亚洲新湾区，所以整个高雄正在数位大使的转型啊。但是又回到我们的基地啊，基地非常的干净。整个基地面积啊，等于太平处它的青瓦坪啊，那么整个呢，它的容积跟建蔽呢，各位我也正在调解它，那么大致上是所谓的300多的容积，但是呢，如果经过结奖以及都跟围绕，如果把它放进去围绕的话，它可以拿到580几，可是有了这个容积力给予它，可是它又受限到非常管制区嘛，所以我今天应该是要代表我市府在跟各位，今天是预告。给我们几天的时间，我们预计是9月中下旬的时候会正式的公告，所以要请求各位赶快 study 一下，这个投资额不大，大概是12亿多的建设，约莫到13亿啊，但是它换算出来的一种可销售坪数的话，约莫呢可以拿到40几亿。那么这个地方作为一个叫做冈山的 RKE 的起线。那么往后去衔接24的达利在那边有很多的这个建设，我们也看得到，就这个就是典型的 TOD 了。但是这个 RKE 本来就是一个商业区啊，就是国泰市场嘛，我们就签了，全部签好了。更何况呢，我们捷运局在我们邱立伟邱志伟兄的这个安排之下，1.8亿的天桥会跟这个 RKE 连接，一直穿到冈山后火车站，所以它的重要性是非常非常的便利。那我要特别提醒，有以下几件事：一，我们在这个地方也已经启动了冈山的通盘检讨。那么陆议员、副议长也一直提醒我，把容积、把这个建蔽要稍微放宽。陆竹有这个冈山有一个很特殊的这种规定，它居然可以选建蔽率70的，建蔽率70就容积率只有300了。建蔽率20%的，就是容，居然有这种东西，我认为这个东西要大幅的调整，很快的调整。所以我想 ，RKE 先行，其他的都市计划的东南检讨，以我们的冈山会跟着来。第二个呢，我应该已经要很公开的讲个秘密，目前也经过邱立伟的协助我呢跟建管处取得了绝对建筑物绝对高度，现在是64.4，无论你给它多少容积哈，一种当然提高绝对高度，你都无法度啊。但是这个案子即将突破94.4的绝对高度，给期差不多才几载哈。但是这个我讲啊，再给我一点时间，因为空军总部已经同意在案，现在是要会衔国防部跟内政部，不日之间这个单行规则发布下来，我这个案子就立刻公告。我不必等通盘检讨，但是呢，我今天站在这个面前，这么多的好朋友们，这么多的这个开发业界的各位要有信心，冈山的这块宝地 RKE 是我们的试金石，我跟义龙讲，这块试金石我们希望能够成功，成功它的话，它其实是一个很大的机会，因为它带动整个的。当塔冈山的当塔，然后同时把铁路也连接起来，因为它有1.8亿是政府出的，直接衔接过去，穿过那个广场，再接到我们后火车站，整个冈山会带火。那么这个 RKE 的西边还有很多国有地，我已经去协调好了，会立刻来展开办理，公开公开。所以我也请求各位，我们高雄的新的战略方法一定要跟台北不太一样。虽然我们是后发，可是我们也可以先到。为什么呢？
因为疫情改革的做法东西，所谓的捷运嘛，几条从开展的啦，从嘛对可行性分析等等，十年嘛啊，他拢做了啊，他正在开始一点点、一点点、一点点在做捷运联合开发。我说我们现在不是，我跟义龙说我们要反过来，只要行政院的总和规划核定，那就是公计较总和把你确定了啊。啊，这个政府的分配比例来规定，你就有权利立即开始选定都市计划的变更捷运连开区新走，因为你这个时间难离嘛。啊，我办一个捷运连合开发，比如说这捷运的这个 RKE， 上少嘛都要四五年，所以我若起好这条系统土建跟基建做拢好，我边防。一种沿线都会有非常多的，所以我也要跟各位透露，啊 ，RKE 各位一定要来，啊，你来跟人竞争，啊，讲题目对的，讲题目够 RK 二，够 RK 三 ，RK 四，不日之间我们都会一个一个的宣布，啊，一个一个的宣布，非常合适于我们在地的投资者哈，因为它的量啊都还合适，但是我们的需求量很高。尤其是北高雄啊，企业安家住宅是我跟市长现在最急迫的需求啊，稳嘛啊，还有非常多的这个都已经投入了，还有某一个公司也都马上要投入了啊，那个公司我不能讲啊，啊就越来越急迫的不得了，那我就拜托捷运局啊，我们不只是做土建啊，以及我们基建的这个新建。那我当然要告诉各位 ，RKE 已经施工了哦 ，RKE 已经在施工了哦。那么 RKE 的基建再加上 RK 二三四五六，所有共一共有197亿，我们已经是在上线公告中。我们的目标是希望今年年底，啊，依照义龙局长的希望是今年年底这六个站就能够全面施工。那相对的，其他的这个捷运联合开发也一一的要开始招标了。那这个都是公开竞争的，都是公开竞争的。那么我也想哈，我的同事都已经把十年磨一剑，在欧市取得了一个很好的这个建设的这种签约啊，那我就开始慢慢陆续的。我也一直期待我的同事们都是要简政便民，公开公正，然后呢，你会使得整个沿线。这个会开始。另外呢，市长也有交代，我们的 Red Line 跟 Orange Line 已经已经在同家播走诶，要开始播走。啊，这个也是另外一个事业体系，因为都在当趟啊。那我也请求各位注意一下，不时我们捷运局啊，几乎是非常火热的，会把这些讯息给传播出去。啊，那在这个地方来说的话，我们的法规都可以详细下载。那么我也希望啊，捷运局在这种大家的这个公开竞争之下，尽量把这个资格放宽一些，让大家那么大的长大啊。但是你在管理的时候要品质要管理的很好啊。希望每个案子啊，因各位要在长大，那么去想那个在地的需求啦啊，我们会把在地的需求详细的写出来，让各位去了解，让各位了解每一个在地的每一个捷运联合开发区。对他在地的需求。好，我不应该多说了，应该详细聆听非常精彩的简报。而且这个案子其实RKE 我应该要跟各位说了，已经准备了一年了。我跟义龙阿跟那吴家昌顾起来讲，他听好这个，这给我来一个进出这个高度放宽。义龙总比拢好好，本来就是讲做大了要甲推出来。我讲吼，这陆淑美这个副议长在给我支持，阿清水个那个。这个高度，等等，大家精准点。我希望这个高度，我们即将要发，大家都来听好了啊！我听好，所以我们就先跟各位预告，我们用94.4公尺的绝对高度，啊，那么用520几的容积率，几千平来对啊。我是把那个易龙公，你就把建立率放大一点没关系的，建立率放大一点没关系。那这个地方容纳了一些住宅啦啊，然后必要的一些公共设施使用的部分啊，我们也应该考虑在你的需要啊，所以因此呢，我在这里很热烈的
感谢今日总共吼，我迄个家长阿公至少十四间，啊，咱在地吼，今日看个拢讲拢在地吼，咱即个董事长吼，拢愿意来这里来观察哈，啊，非常的感谢，那也希望这个讯息能够传播出去。今天是预告，啊，等我大概九月中到九月下旬之前，一旦那个五一下，我就立刻退出去，啊，这个基地非常合适，非常方正。啊，那么这个今天好多的好朋友都来啊，请各位，啊，尤其看起来都很多都是二代，更好，那么你们就应该有新的眼光。我在每次的受访演讲里面就特别强调，高雄要走跟台北不一样的路，不是把捷运的系统建完了才做捷运连开，而是要跟它同步作业，那我们才能够养足够的旅次，让我们的 RK 线的旅次才能够足够。唯有在这个条件里面，年轻人住在捷运站，啊，那么甚至是说公共设施配置在捷运站，这是高雄的新趋势，也才能够足以去支撑起北高雄的科技廊带。欠几万户的啦，你听我讲，欠几万户的这种叫做收入较高的，啊，那么就是科技这种办公这种使用的。啊，这种债哈，一定是要呵呵啊！你待会再听我的同事讲，我都会要求你一定要黄金级的智慧建筑啦哈，黄金级的这种叫做绿建筑、定建这些都必要啊，因为能够用来翻转，啊，更是需要智慧转世。再度呢，我用这几个时间哈，来跟各位表示高度的欢迎啊。那么待会的简报我会留下来听，他们简报很精彩的啊，谢谢各位，大家希望公司祝你成功。谢谢分享，请分享。可以哈，好，我们请龙涛看我们好，谢谢。RKE 赞，可以吗？我们电子媒体朋友可以吗？我想今天非常重要的是，我们继欧视，您知道，就是上个礼拜我们就正式签约了嘛，这是第二个，就是今年是捷运元年哈，那么捷运年开的元年。那么 RKE 是有很大的意义，就是所谓的 S 廊带的起手，就是 R24 之后，我们从那么继续往北延伸，往北延伸的话，一直到我们的路途啊，所以这条是非常具有潜力的。那么 RKE 就是这个 RK 线，就是冈山路竹线的这个所站的这个地方。那么基地大概有1000多坪，那么整个土地都处分得很清楚了。所以大概预计呢，我们希望能够再次的来投资，当然也欢迎了哈，来自台北啊、台中呢都很欢迎。预计这个总销可以达到24亿到25亿，那么其中呢会分配给我们啊给市政府作为捷运基金。那么这块基地呢是原本就是个国泰市场用地，都已经腾空了，各位有空间去看一下，而且它就紧邻在我们的冈山车站。那么也因为经过国家的协调之后。这一个车站是有另外一条天桥会衔接过去，我们的跨站天桥一直到我们的冈山，所以在一个地区来说的话是绝佳的一个好的地方。为什么呢？冈山正在全面起飞，那么尤其是我们的路竹科，那么在接下来桥头科，那么冈山几乎是可以说是一只大鹏鸟像快速的起飞。因为这个案情哈，这个基地1000多坪所做的投资额哈，实时的建设费用，我们按一坪如果13万的话，也约莫到12亿、13亿，非常合适我们作为一个高雄的投资商哈来做的使用。那我们希望它作为一个企业的安家，因为这个桥科几乎都满了哈，桥科几乎快设今年就要开始登记了，所以显然我们必须沿线，我也跟局长拜托，跟副局长拜托。我们应该要跟台北做法不一样，台北的做法是说捷运都做好了再来做捷运联合开发，我们现在的高雄的战略，高雄的新模式是指说只要中央政府一核定一条路线的时候，我的路线就准备要开始做新建的同时，我沿线有重要的捷运开发点的联合开发具有潜力的，我就同时就公告出来。那么一条捷运通常哈，它从这个一旦核定正式在这个营运的话，大概6年。那相对的，我这个6年期间也把每一个站点啊都完整起来，刚好，这会使得我们这里所需要的 S 廊带的科技廊带的北高雄
所需要的安家住宅，那么甚至在这个基地里面有些是住宅，有些是所谓的青创空间，那么当然我们在地的一些市民这个市议员也提供给我们，希望能够有一些日照啦，或者是运动中心的小运动中心都放在里面啊，我们都当然都非常的欢迎。更别忘记了，这个是一个立体连通的，因为 RK 线啊是一个叫做高架型的重音量系统，那么它也可以有个天桥。那么这个非常谢谢我们捷运局局长啊，大家都协调好了，也更感谢在地的立委邱志伟啊等等啊，帮我们协调一八会从这个建筑物直接衔接到我们的冈山的后站。那你就可以想象，这个几乎是一个铁路，一个捷运，在整个周边呢，那么更会期待周边的这个冈山啊全部复活起来。我在这里也要各位告诉一个公开的秘密，啊，那么待会我在简报的时候就特别提出来，因为啊，因为冈山跟这个鹿竹这个地带常年都没有做都市计划通盘检讨了，所以我们在公开的秘密是前两天就已经有宣布冈山鹿竹都市计划的通盘检讨同步启动，啊，那么更是一个关键的性质是指说，现在给的容积或者建蔽率都偏低了一些些。所以我们希望能够调高，调高无没有它的原因，是因为我们属于官校的飞航管制区啊，限高到64.4公尺，所以我们目前正在积极争取啊，让它能够绝对高度到94.4，那么这几个会带来冈山的一个大的这个爆发啊。那么我们想现在的这个人口，冈山其实也会慢慢的这个壮大，因为它接着往南就可以跟南子啊。往东就差不多跟桥头，往北跟鹿竹，所以冈山是可以让我们期待的。那我想今天有好多家的这个投资意愿商都来哈，我们希望这一次的欧式之后，接下来 RK 一棒一棒接一棒。那么我相信从现在开始呢，捷运局更具有信心哦，十年磨一剑了哈。我们也不要以为我们跟台北的慢，虽然没关系，我们人少。但是十年磨一剑，有了好的基础，就一条一条往开始走。就比如说欧式，我们其实是可以获得28亿的这个回收。相信呢，这个地方整个售价24亿了，我们至少可以分到40%以上的这个收益啊。那么来帮助我们目前整个捷运的投资，会借由这个财务平衡啊，慢慢的开始进行。更何况，北高雄是值得各位全台湾人都应该重视的。那我们会有一个一个的这个捷运的开发区都要释放出来。谢谢各位，大家谢谢。
副局长，还有各位投资人啊，以及我们议会的先进，以及我们媒体的好朋友啊，大家早安，大家好。好。那今天很高兴啊，可以来代表啊捷运局啊，来针对今天的这个 RK1 啊，来这个捷运连开来报告啊。那投影机师，请准备一下哈。是，那这个案子哦，的确哦，就是如同刚才副局长所提示的，我们一共有六大优势哦，待会我会一一来跟各位来做介绍。那好，那今天的报告内容就是高雄市大众捷运系统冈山路竹延伸线 RK1 站土地开发案的招商说明会。那今天的报告有三个大部分，第一个就是基地的介绍，还有它的优势；第二个呢，就是开发及权益分配的模拟；第三个部分就是甄选条件跟时程啊，程序的部分。首先是基地介绍跟招商的优势啊。那我们看到这张图呢，各位可以，照片是我们在8月17去拍的啊。各位看到这张的具有这个 RK1 呢，具有冈山延伸路竹延伸线这样的一个优势。第二个旁边就是冈山转运站，还有冈山火车站一等车站。那从这个 RK1 辐射出去就是我们的冈山市区励志新村。那借由大众运输还有铁路，可以往桥头、高雄、台南啊。并且呢，可以直接衔接刚目前发展非常完善的冈山后站，那所以呢，它是一个非常交通便利的一个场站。那第二个部分在工程进度的部分，这是 RK1 捷运场站的一个模拟图哈。那目前呢，冈山路竹延伸线的第一阶段就是 R24 到 RK1 的预计112年初可以完工，那 RK1 车站预计在113年先行通车啊。那整个模拟图之后的环境呢，相当的完备。对，你忘记讲，那边有那个地点发音。哎，是。对，不好意思，是。这个天桥是。天桥。对。这个天桥是政府出的，它未来会直接跟我们这个建筑物来做连接。啊，它也可以直接接到 RK。哎，是的，对，知道，谢谢副市长。那我们接下来看到它的条件，那土地面积哦是很大的一块基地哦，以目前的建坪哦是1064坪，那是第一种商业区。那刚才副市长特别有讲到这个，当时候这个都市计划也很特别哦，就是它的容积是70，建坪是70的时候，容积是350。建蔽是80的时候，容积是320，是可以选择的哈。当然，这个在未来啊，在通检的时候，应该可以来做一并的检讨。那土地权属是100%私有土地哈，啊，所以它的条件相当的好，基本条件很好。那么进一步看，它目前这个 RK1 呢，它在进行这个延伸线这个土建工程，那它直接面临中山北路，它是有35米。那它的后侧呢？那它的面宽分别是61米、53米、40米、52米，是一个很难得方正，然后三面临路的一个基地哈。那依照这个3E的这个规定哈，我们初步呢来看，这是未来捷运的一个模拟图哈。那未来我们建议可以引入住宅、商业、捷运转乘设施，还有运动设施，以及沿街型店铺。那当然呢，这个是我们的规划事宜啊，仅限我们投资人参考，未来还是可以依照各位的市场定位跟主管相关规定来做产品规划。那在这里呢，我们进一步来看啊，它的未来的一个剖面的模拟图啊。那未来我们现在模拟是1到3楼是可以做一个商场的设置。那当然在这一次很重要的有一个运动中心，我们知道后疫情时代大家对健康产业都很重视，所以在这一次市府呢也优先要配合一个运动中心哈，来增加本案的特色。那5到24楼预估呢就会做连开住宅哈，来做这样的一个呼应。那我们归纳，我们这个 RK1 有六大优势哈，
那以下呢，分别跟各位来说明。第一个就是产业蓝带科研聚落，第二个是三铁共构转运便利，第三个呢是轨道经济冈山新地标，第四个呢是捷运土开到站请到家，还有呢很难得的围绕奖励容积增量，那最新的就是刚刚副市长提到的限高放宽弹性设计。那以下分别来说明。第一个产业蓝带，我们都知道目前高雄最火热的就是 S 蓝带计划。那 S 蓝带计划将会串起从南科到南科高雄科学园区，那还有高雄桥头科学园区哦，南子加工出口区。那这里面呢，分别会引入545亿、1800亿、1860亿哦，那共计约有66000个就业机会在这个地方哦，新的就业机会来产生。那当然呢，透过捷运系统还可以串联南子加工出口区的北高雄半导体产业链，那还有在交通部分可以接由红线，由高雄国际机场还有高雄这个左营高铁站呢，连达到各个园区，所以这样的一个交通串联未来是非常具有愿景的，也是本基地很重要的一个优势。那再来近一点看，我们这个 RK1 连开建户，它具有三铁共构，比如刚才部长提到的这个跨站天桥，直接串联这个冈山火车站、冈山转运站，还有 RK 捷运 RK 一站，一直到我们这个连开基地呢，做一个共构。那因此呢，这样的一个设置呢，是我们这个基地很难得的优势啊。那目前呢，我们进一步来看，就刚才有提到的，目前有这个冈山车站 RK 一车站会引入人流，透过目前设置的这个可拆式的墙面，可以直接跟我们这个建筑物来做共构，那这个直接呢就将人流呢引入本基地啊。那再来就是我们轨道经济可以带动冈山的新地标啊。那我记得部长在前次在 RK 现刊的时候有办了一场记者会，那时候你提到的是，这是北高雄的新义计划区，那往北可以串联科学园区，往南可以串联整个大高雄的未来的繁荣的愿景。那进一步呢，高雄未来会落实 TOD 发展的导向，那当然这里先做一个预告，那至少有18处具潜力的开发的效益。那以我们 RK1 来看的话呢，它的预估呢，依照冈山路途延伸线中的规划报告，它的乐观其实每日可以达到2.63万人。那另外我们可以观察到高雄捷运红线周边涨幅，基本上有 TOD 有轨道运输的涨幅呢，都是9%，大概10%左右的一个涨幅至少。那我们再看到周边 RK1 周边的市场的状况，目前呢周边住宅的新建案也相当的多，我们看到有爱美绿花园，它是预售每平站上25万一平、那秀泰稍微远一点，站上18到19万、那后市看好，尤其是这样 TOD 的案子是核心中的核心哦，那价格上呢，预期呢更会具有更好的优势。那刚才也提到市政府呢，市府呢特别针对本计划加持了相当多的利多，另外就是围绕的奖励容积增量，那目前已经完成第一阶段适用范围的确认，本案可以取得40%的围绕容积奖励，那这个就是依照都市围绕及围绕的条例第3条规定，那已经经由这个结构安全已经经信能评估，那公务局已经确认了，这是第一点。那还有第二个呢，就是大家之前还有这个建筑物的时候呢，就是利建，那利建在目前已经也确认了，经过文化局确认是不具文化资产的价值，所以呢在具有围绕身份之后，第二阶段呢可以引进重建计划书由投资人来提送，这是另外一个利多。那再来就是限高放宽弹性设计的利多，刚才林副市长特别提到，特别去争取的，就是本来呢目前的依照国防部的这个冈山机场重要设施管制区禁限线范围规定，它有一个限高，
七就是所谓的绝对高度70.2公尺，那也就是说这么多的容积，到时候你会被这个卡住，没办法发展出来啊，设计出来。那所以在市政府还有林部长推动下呢，修法后可以达绝对高度94.44，那这个部分呢，也已经国防部课程修订了，那进度也即将完成。预计呢，可以让我们的这个限建的高度放宽了。那再来就是开发及权益分配的部分。那本计划呢，依照大众捷运系统土地开发法第29条的规定，它的容甲有以下的对应，也就是说基本上呢，10%建蔽率50%的时候，捷甲呢就是43.87%，60%。建蔽率呢，结奖是36.56%，70%是31.34%，也就是说呢，建蔽率越低，可以争取的捷运奖励容积越高，有这样的一个设计奖励。那接下来就报告各位很关心的容积奖励的部分。本案呢，它的法定容积是350，第一种商业区350，那透过大众捷运的结奖，我们预估呢，是可以增加31.34%，好，这个是因优先申请。那第二个容奖呢，就是刚才提到的，围绕的奖励呢，可以再提升40%。那除了这个以外，还有一个容积的上限30%啊，因此呢，本计划本案呢，可以由原本的350的容积呢，预估呢最高的达到626.34%这样的一个利多。那在全职的分配的部分啊，这里当然会依照这个主管机关可分配的全职啊，也就是主管机关会分的容积是大众捷运土概办法容奖的1/2啊，然后地主及投资人可以分配的全职呢，再依照开发建筑物的全职减掉主管机关分配全职来做拆分。那这一次很特别的是导入了保证回购的机制。那也就是说，当我在我们办理这个相关的这个招标的时候，很多人关心的就是市府配回的不动产怎么处理。好，那所以在这一次首次的引入市府配回不动产，以投资人的开发建议书啊，土地开发计划所预估的所载预估各建物各楼层区位价值为底价来进行公开标售，如果没有办法标出，是可要求投资人按前述价格承购一次为限。这个是这一次导入的一个新的机制。那再来呢，就刚才讲到健康产业的引入，那土开大楼要新建引入这个新型的运动中心约1500米，已放上1800米，那这个由投资人来提出哈，那面积的需求就是这如刚才所述。那权益分配呢，这个部分呢是因公开营业非公特定私人使用，权益分配阶段由市府呢优先配回，再由市府指定管理机关来接管，有这样的一个设施。在甄选条件的部分呢，我们预计在9月会公开上网。今天，那预计111年的2月会截止后进行资格审查、开发建议书的评选啊，还有投资议定条件的这个议定，还有投资契约的签订。那我们预估呢，依照目前市政府这个很快的效率时间，还会再往前推进。那在资格的部分呢，本案是所有权分配案件呢，会订定地主最低分配比例作为招商的底价。那在开发能力的部分呢，单一时机会有4.081亿，或是累积的业绩达到12.24亿，也就是说10年内曾经完成跟本开发性质相同或相当的开发时机。那在一般财务能力啊，非保险业包含流动资产不得低于流动负债，总负债金额不超过权益的4倍。那如果是寿险业呢，也可以来参与投标，也就最近2年资本市足率RBC 达200%以上，那当然还有这个不退票记录等等。那财务特别规定呢，财务报表所列的权益不低于3.672亿元。那地主最低分配比例呢，
目前是介于35到40，反正是35到40之间。那本案是没有共购微电费用。那在投标阶段呢，未来会分为一次投标两个阶段开标。第一个是资格风啊，那资格风提醒各位呢，除了相关的规定的表格以外呢，要有申请保证金1224万元。那规格风呢，就是要采特别要有统一经营年租金承诺书才统一经营者应付啊这样的一个规定。那在开发建议书评分标准分为以下几个部分，首先是建筑、财务跟工程可行性。那除了周边的土地的整合、建筑的计划、防灾计划等等，这次比较重要要求的重点是要包含新形态运动中心的设计。那第二个就是跟捷运系统相关设施的衔接计划。那在经营管理选配、全配的部分呢，重点是与捷运营运的机构合作的构想。那团队组成占20，土地所有人最低分配比例占20，简报查询占20这样的一个配分啊。那以上呢是针对这个捷运 RK1 的6大优势啊来做说明。谢谢大家的参与，接着欢迎大家来参与这个投资啊。那大家有兴趣也可以很欢迎通知联络捷运局还有我们公司来做进一步的拜访跟详谈。谢谢大家。